第五个问题，六岁入学相对于七岁入学有没有优势呢？六岁入学其实在英国呢，它属于幼儿园的最后一年 year two， 而七岁呢其实是绝大多数小学的第一年。理论上来说，你年纪越小越好考，七岁呢会比六岁的要求，学术要求啊，小朋友的这个成熟度要求啊，面试要求都会稍微高一点，但实际情况呢要看学校。举例，绝大多数我们接触下来的预备小学，它的幼儿园人会比较少，所以相对而言名额也会比较少。他幼儿园最后一年招生吗？招，但是你属于插班，六岁会比七岁入学的名额少很多，但也看学校。举例像 La Grove， 据我所知他就是八岁才开始招学生的，他都没有六岁七岁这两个时间点，所以还是 case by case 的看学校。举例像 Handcross Park， 他就六岁会比七岁难考。那有一些像 Dragon， 六岁七岁没有太大差别，因为他的学生生源都会比较多，他招生的名额都会比较多。你七岁他招一整个年级的，可能会招20个、30个学生，而六岁插班可能一共就2-3个名额。那你觉得哪个更好考，对吧？核心还是看你想去什么样的学校，小朋友目前的时间点以及他的紧迫度，这个是我们也要去另外考虑。